要怎么治疗咳嗽？那要怎么治疗咳嗽？咳嗽呢非常难医呢，最主要呢就是因为我们乱吃东西。当我们打针吃药之后，症状控制下来以后，你误以为你好了，那其实没有。我们的抵抗力呢要7到10天才会慢慢回来，从你自我感觉良好开始。所以你觉得你好了，你就开始乱吃，咳嗽就马上来。所以为什么很多人反复发作不会好？道理在这里，因为你的抵抗力没有回来。所以感冒呢，就是你绝对不能吃3种东西：第一个，所有的水果；第二，所有的菜汤、火锅汤；第三，冰水。马上吃，马上咳，这个就是你本身抵抗力都还没有回来。